朱孝天老婆、吴建豪老婆、周渝民老婆，差别不是一般的大。Hold 注意解，娱乐新闻，检举此篇。说到 F4， 想必很多人都会很熟悉，是由台湾的言承旭、朱孝天、周渝民和美籍华人吴建豪组成的四人团体。2001年，四人一起搭档演出的偶像剧《流星花园》掀起了一股热潮。外形不同、风格迥异的四人为我们展现了他们的青春和活力，成为红极一时的偶像团体。时隔至今，《流星花园》也已经播出17年了，曾经帅气的大男生也都变得越加的成熟。如今 F4 当中的三人已经结婚，让我们看看三位男神背后的老婆是怎样的吧。朱孝天在《流星花园》中饰演西门，朱孝天给人的感觉似成熟稳重，也正是这种朴实无华的魅力让他眉宇间展露丝缕英气，谈笑时更显迷人温柔，不仅演技好，而且性格好，有善待美女的习惯。2016年，朱孝天和内地80后女星韩文文结婚。韩文文毕业于北京电影学院，身上透露着清新与时尚感，说话温柔简练，浑身上下散发着独有的文艺气息。从《激情燃烧的岁月二》里的林冬冬，到《中国兄弟连》里的苏白，再到《肖战风云》《生死相依》等多部热播大剧，韩文文用自己的努力获得了观众的认可与喜爱，被观众称为新一代的小青衣。两人婚后的生活十分的甜蜜，时不时合体秀恩爱，看得出来感情十分的好。吴建豪在《流星花园》中饰演美作。吴建豪出生于美国，是美籍华人，给人的感觉是很有朝气和活力，个性比较西化，为人很有义气。2000年从洛杉矶来到台湾发展，后被制作人柴智屏发现，参与偶像剧《流星花园》的拍摄。而吴建豪的感情生活也是一波三折，现任妻子叫石真善，新加坡籍华人，家族富裕，是一个妥妥的富豪名媛，曾参与吴建豪的 MV 拍摄而相识相恋，交往1年分手，隔3年后又复合。后来两人感情日渐稳定，于2013年结婚。婚后吴建豪与妻子疑似感情不和，两人在社交平台互怼，让人纷纷猜测是否婚姻亮红灯，而官方回应称艺人私事不方便回应。周渝民在《流星花园》中饰演花泽类，是一个迷倒万千少女的忧郁王子，而周渝民本人也是十分的低调内敛，又有点腼腆，而他一直用自己的作品和表现说话，尝试不同类型的角色，是一个实至名归的外形与实力兼备的演员。然而周渝民感情生活也是十分低调，曾经和大 S 有过一段恋情，而后的他直接就公布已经结婚的消息。周渝民老婆叫玉红渊，比他小6岁，两人因拍摄电视剧《皮子英雄》结缘，玉红渊给人的感觉是十分的温柔，笑容很有感染力。两人曾在2012年12月31日被拍到一起跨年，恋情曝光，
而后两人顺利结婚生子。2016年8月，两人的女儿出生，周渝民也升级为一位奶爸。老婆郁鸿渊还被拍到带女儿外出，而她素颜出镜，十分的有亲和力。网友纷纷表示，朱孝天老婆给人的感觉是温柔可人，吴建豪老婆是一个富豪家的大小姐，而周渝民的老婆则是贤妻良母，不知道言承旭以后的老婆会是怎样的呢？